这一次第十四届正副总统跟第九届立委选举票，总共就印制了961,915张。今天凌晨4点开始就发送到各区公所了。新北市29区公所人员跟警卫开箱型车前来印刷厂、仓库点来领选票，也出动了145名警员，还有58辆的警车，荷枪实弹护送到区公所清点无误之后，就将进行封存集中保管，等到16号投票日早上再前往区公各个公所领取，送到各地的投票所。